这场是张志磊职业生涯中唯一输掉的一场比赛，那就是和赫尔戈维奇这场 LBF 冠军挑战权。这场比赛过后，赢的人住进了医院，输的人却竖起了大拇指。今年赫尔戈维奇还表示，一番战他是因为状态不好，如果张志磊不服，可以打二番战，他会前往北京当着全中国14亿人的面 KO 张志磊。不得不说，这小子多少有点狂了。接下来我去其糟糠，留其精华，带大家回顾一下这场世纪重炮手的对轰。时间回到2022年8月21日，由 IBF 排名第3的飞利浦剃须刀赫尔戈维奇和排名15的中国拳王张志磊争夺冠军强制挑战权。剃须刀身高198，年龄31，体重220斤，职业战绩15战全胜，其中12次 KO。即使胡子刮得不干净，他依然被誉为克罗地亚的骄傲。接下来我们正式开始。第一回合，俩人都以试探为主，一直在外围用前置虚放接后手低腹，主要是为了摸清对手拳路和打法。张志磊依然用的反架，所以剃须刀还是需要点时间来适应一下。在第一回合下半场，张志磊一个前手摆拳给剃须刀抡地上后，裁判对剃须刀进行了读秒。剃须刀为了测试一下张志磊的拳有多重，还主动用后脑施了一下，也是个逆向思维的人才。张志磊在第一、第二回合打法主动，控制着场上的节奏。剃须刀的进攻破不开张志磊的防守，但是他的出拳频率却相当高。而且剃须刀的组合进攻明显比乔伊斯的进攻更有力道，但是剃须刀在早期又被乔伊斯收拾过，怪不得张志磊一番战打败乔伊斯后，飞利浦就出来叫嚣了。到第3回合，飞利浦脑袋被张志磊开了瓢，裁判再次暂停了比赛，检查了一下伤势。第3回合，张志磊依旧占据优势，不但命中后手拳，还打出了很多连击。其实，在第2、3回合，飞利浦就用出了针对性的战术。因为张志磊的重击大多是后手直拳，所以飞利浦对头部中线防守极为严密。再加上他一直往右绕，想制造出张志磊出左拳的盲区，从而限制张志磊的左手重拳。其实和二番战乔伊斯的战术一样，只是乔伊斯用的太刻意了。直到第4回合结束，张志磊依然领先了不少优势。第4回合，飞利浦受到了多次重击，这抗击打比坦克还结实。第6回合，张志磊命中了一连串的组合拳，这有效打击分数蹭蹭的往上飙。其实这个时候飞利浦明显有些遭不住了，但是张志磊体能也下滑了，这要放到前3回合可能就提前结束了。直到第7回合，飞利浦逐渐开始了反击。飞利浦的进攻非常密集，所以他整场下来打出了700多拳，而张志磊打出了将近400拳，但是俩人的有效得分却相差无几。这要是让张志磊打出700多拳，估计能把剃须刀打得只剩刀疤。这2轮看似挺猛，其实就打中了一拳。直到飞利浦用出了汉顶，差点让张志磊摔倒，裁判也及时暂停了比赛。随后敬业的裁判直接化身清洁工，上1天班还要打2份工。掉进了飞利浦的汉顶后，张志磊也得到了短暂的休息，恢复了一点体力。随便恢复点体力就能力挽狂澜进行反打。张志磊命中一个右手勾拳后，连续打出3发后直加1发前板。飞利浦看张志磊好说话，立马进行抱抱球放过。张志磊只回了一个字：走。从第9回合开始，剃须刀也命中了不少，已经开始慢慢的追赶着比分。而且剃须刀的进攻方式一直在重复，一直都是小幅度的左右中段摆拳，最后再加1发上位蓄力后直。不管怎么打，还是很难破开张志磊的真重防守。看着依旧稳如泰山的张志磊，飞利浦便再次用出了汉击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把张志磊 KO 了呢。这一次，飞利浦加大了汗量，不但把张志磊玩出了滑板鞋，还差点做了个1字马。最后，张志磊一直采用搂抱去缓解剃须刀的攻势。直到最后铃声响起，这场比赛也彻底结束。要让张志磊再年轻个5岁，打他都跟玩一样。到最后，3个裁判分别打出2个115比112，1个114比113，飞利浦一致判定胜出。
所以这也是大多数选手的战术想和张志磊拖到后期打的原因，因为前期根本打不过。这场单论裁判能判出一致胜出，还是有被黑的成分的，最起码也是分级判定。